我是在地新闻，在地人在地情。阴暗交子时，就是农历的7月要开鬼门咯。传统的风俗，几啊月有袂少的禁忌，譬如讲，袂当加金甲，袂当挂风铃，袂当挂古仔灯，唔通坐尾班车，唔通哭嘶嘶啊，唔通伫暗时耍音乐家，嘛爱赶伫尾暗仔进前，甲衫裤收入去厝内，较袂讲好兄弟啊，互咱搁甲穿转去厝。虽然讲禁忌袂少，也毋过上重要的，也是爱心存正念，安尼就会当平安顺遂。心情欢喜的时阵，忍不住拢想要哭死啊！不过明仔载就是旧历的7月，建议你伫厝内暂时唔通哭，因为比起运来，可能唔是你的朋友。临界里边呢，感觉上频率会比较接近，好像你有一点在招同伴的那种感觉。旧历7月民俗禁忌侪，除了唔通伫厝内哭死啊，基本的居家环境，尤其是爱避免房间暗暗湿湿。家中的角落要避免潮湿阴暗，最好的方法就是随时开一盏灯，保持它的干燥。湿湿来影响健康嘛，容易自入阴气。上好是保持室内光线的照射，嘛会使用强度较悬的电火球啊，互室内保持大爽。另外，像这安尼亮亮叫铃啊声，迄就是花灯，容易引导好兄弟挖近，所以厝内唔通挂济。专家嘛提醒，入夜了后，绝对唔好伫厝外披衫。有空间的灵，如果来也穿在这个衣服上，那你拿来穿的同时呢，可能有一些气运比较低的人，他可能就会刷掉啦。另外，还佫有唔好伫厝内贴雨伞，迄就是双节地线等等。虽然禁忌多，但是重点是唔通有滚双笑心态。只要心存正念，都会当互你平安度过旧历的7月。